2011年8月5日，国际评级机构标准普尔公司突然宣布，下调美国长期主权信用评级。这是自1917年，美国主权信用被授予3A级信用以来，第一次被下调。消息公布之后，恐惧与不安立刻笼罩了全球市场，货币波动，股票暴跌，人类迎来了一场金融大地震。在各国股票市场相继陷入低迷的同时，黄金价格却一路上涨。从2011年8月开始，黄金的价格在世界黄金交易市场不断创造历史新高。黄金似乎在用自己耀眼的光芒和创纪录的价格提醒人们，当危机降临的时候，要保障自身的财富安全，非黄金莫属。I think it's a reflection of uncertainty. People are unsure what's going to happen economically. 金の値段が、かなりその激しく上がったり下がったりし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は、まさに世界経済全体が安定をしていないと。Gold also, very importantly, remains its purchasing power. It is constant in value, which gives great security.To the holder of the gold. 它这个价值它不受任何人和任何国家的制约。黄金就是黄金。几千年来，还没有任何一种物质能够像黄金一样，对人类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造成如此深刻的影响。它曾经塑造了帝王至高无上的权力，它曾经改变了国与国之间相处的关系，它也促进了人类的商品流通。造就了现代国际市场的雏形，黄金甚至已经成为跨越不同的种族与文化、统治世界的一种强大力量。